两首歌。就那一句是什么？哦，就那一句是家的。怎么啦？家，家。这一段应该也是加上去了。金波丁怎么不见了？他去看。我想喝。喝可以啊，你这饭要吃完就走了。好啦，可以吗？还有什么？你要一个汤饺哦。不是那一个。跟我抬杠。你刚不是有说？你刚真的有说？他其实在跟我说，他说你是金丝汉，不是你。那、啊、我们不要做他的路线。我们就说你就是金伯承。金伯承刚刚有说我要再来一碗啊，那吃什么？那我们那个指名道姓啊。你为什么要指名道姓？啊，他真的有说啊，姐姐没有听到哎、欸。那你都会录到了。姐姐没有听到。没有录下来啊，像哦，你刚才被我录下来。